好，我也请教一下两位将军的看法哈，将军的视角。先问一下厉将军，这个金华城这个案子哈，左看右看，这个案子真的哦，恐怕难逃不掉哦。你看到包括这个沈庆京还有应小薇已经遭到声押，时间是今天早上。然后呢，声押当然就是有具体的事证跟理由嘛。那办案人员清查金流，当然首先就查金流。沈庆京维京集团的主席，透过管道前后汇了4500万给应小薇，哎，再向柯文哲游说，要求放宽容积率。今天亮哥在下午的节目说，他说天哪，一个市议员可以经手4000多万啊，这是不得了的。所以亮哥今天开玩笑就指着旁边的市议员来宾说，你们要稳住啊，这么大的一笔钱啊。那当然了，有几种状况，进了应小薇的荷包吗？据说是由应小薇的助理把他分批提出来，转给了他自己的男朋友的账户等等。那这个钱最后是他拿了呢，还是说不知道市府的人员拿了呢？柯文哲拿了呢？中间很多很多的问号，这4500万怎么分，对不对？还是说这只是我乱讲，前金还有后谢不知道，那只有进他的账户，还有没有别的？什么时候会进去的？每一笔各多少？不晓得跟他的会议时间有没有时间关联啊？这中间当然没有太多的细节，还在侦办当中。那应小薇大家知道哈，这个台北地检署指挥这个法务部的廉政署啊，前天接到了通报，说应小薇出现在桃园机场要出境去香港，所以呢啊。应小薇知道之后呢，出不去啊，就他被禁管，到了这个桃园机场发现出不去，被禁管，所以啊，他没有回去，他没有放弃，他改到台中清泉岗机场要出境，这个过程就让大家觉得哇哦，他是非跑不可，好像是跑定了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有点做贼心虚的感觉呢？然后这个海关就通知了廉政署，紧急派员赶往把他拦下，认为有逃亡之余，所以将他拘提到案。然后经过这个约谈之后呢，现在就已经声押了啊。然后柯文哲也认了，还有一个焦点跟沈庆京的邀约到桃珠影园去唱歌。那他说财团老板也是市民啊，选后慰劳只有一次啊，但桃珠影园可不是一般市民的家。大家知道桃珠影园大概是全亚洲最贵的豪宅，一户大概要10亿以上，大家18亿哦，18亿啊，孤陋寡闻，18亿以上就是那个旋转那个样子长得很特别的那个啊。这个，所以真的不是一般市民的家哦，啊，18亿，所以厉将军怎么看啊？先来讲应小薇好了。我想说，你既然讲说用军中的眼光来看，我先用军中眼光来看民众党哈，因为我们军人来讲讲的就是组织跟领导统御。你知不知道一个军队里面，任何一个组织里面，主官最重要的权是哪两种权的？第一个是人事权。第二个是财务权，这两个权是最重要。为什么人事权最重要？我可以给你升官嘛，对不对？人事权我可以给你升官，我可以给你奖励嘛，我也可以处分你，这都是人事。所以为什么部署会对你有向心力，我会服从你的命令？因为我可以给你升官，这是人性，必然是如此。第二个就是我有钱，我可以有这个资源来讲的话，可以帮助你做很多，解决很多的问题。所以主观最重要是两种权。那现在来讲的话，柯文哲他持这个党主席，本来民众党我们看到就是各自派系林立了哈，所以我特别讲了一句话，这个柯文哲来讲的话，要持党主席的话，党就解散了；不持党主席，这个党就很难看。持与不持间，这个柯批千万难，对不对？他现在也不知道怎么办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民众党如果说是这三个月他虽然说请假来讲的话，那底下一定会更乱，乱成一团。各自派系林立，因为你不晓得要听谁的，那谁有这个人事上面的权，可以帮谁？以前来讲，这些民众党为什么会支持他？因为他帮谁助选的话，谁就会当有机会当选。他可以提名谁当不分区的立委，我就有机会当不分区立委。那你现在来讲，如果说你小草都没有这种号召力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你后续来讲很快就会看到你们解散。那金化城这个案子，我觉得，应小薇是很清楚的一块拼图了哈。为什么来？他先，我觉得应小薇其实，你身为一个市议员，难道你连一个基本的这个法律上或者是政府作业的常识你都没有吗？你跑到桃园机场，你出不了关，那代表什么呢？
不是海关，我跟你讲是尽管局。对，是尽管，当然尽管局已经把你列在黑名单里面。对对对，你出通关的时候，你经过那个关，海关通常是财政部的叫海关，检查你有没有货，检查人的是这个尽管局，也就是我们现在叫移民署了哈，在那边他名单上面已经列在你的黑名单了。所以说，应小薇，你走到这一步来讲的话，证明说是移民署那边已经接到法务部的通知，说这个人已经限制他出境。如果他要出境的话，你要管制他。但显然应小薇不知道嘛。对对。那他居然说是他想说逃机出不去，人家跑去新元岗。这个移民署一定是全国所有连线，你到高雄小港机场你也出不去。但也可以看得出来，他想要出境的心有多么的殷切。对，有多么急。但是我们也看到什么，就是这个法务部已经通知移民署说，这个人应小薇这个人已经限制他出境，如果他出境要把他拦下来，不准他出境。所以法务部早就通知移民署，代表说他们已经掌握了相关的证据，确实来讲的话才会限制他出境。好，那现在问题来了，你应小薇紧接着。这个大概现在，我觉得这最后就是一个收网的一个动作。对对，已经在最后一块拼图，最后收网。是啊，就是说你4300万，第二天我们现在马上出来，你拿人家4300万、4500万，大概都已经查明清楚，而且你这个金流来龙去脉，大概都已经在掌握之中。在这种状况下，你柯文哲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你大概跑不掉了啦。这个沈进京，你看好沈进京来讲的话。昨天早上去搜索，他自己都吓一跳，他都没想到说是检调这么快来搜索他，他原来还不让人家进来的，可见的检调单位来讲，证据已经充分十足，才会做最后一个动作，把你约谈，把你这个尽管限制你出境。所以我觉得沈进京昨天有发一篇声明，我们晚报有讲嘛，对，那他倒是没有咬柯文哲，他说柯文哲没有收钱啊，他也不会这个向官员行贿，但他倒是咬出了这个豪氏府、柯氏府啊，各有这个其他的人来跟他收钱。当然，大家都说，那你就把名字讲出来嘛，对不对啊？他没有讲，所以到此刻为止啊，这两位都已经声压了，那就在于很清楚啊，这个目前的调查显示，沈庆金跟应小薇之间是有异常的金流，而且高达4500万。当然，怎么个汇法，在哪些时间点会？跟应小薇这个早市府来开会的时间点有没有一些重叠？这个细节不知道，但接下来就恐怕啊，这个侦讯的过程当中就要看应小薇去交代那4500万你是怎么用的。4500万接着是都放在你或你男朋友的户头吗？还是说呢，你分到了？我觉得应小薇到时候一定是转成污点证人，该讲的都讲出来了，因为这东西已经很明显了嘛。我们看之前的台北市副市长，他应许2个钟头就出来，可见大家都已经交代清楚，这是最后一个拼图动上去以后，可能这次来讲，我觉得柯文哲很难逃得过这一关，因为中间来讲的话，亮哥有传给我看哈，中间有两件事情是这个柯文哲盖章觉醒的，就是说，把这个金华城这个容积率变宽的这个案子，要交给都委会，这件事情是柯文哲有盖章，你不能这时候说你不知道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来讲的话，这件案子能够放宽到840的容积率，最后也是盖章，也是柯文哲。你既然已经盖了这两个章，840的这个容积率实在是太不寻常了，太离谱了啊！那他在这个我们看到在自己内部的这个财务问题，就是信任嘛。但是你当了市长盖章，那个章就是有法律责任的哦，对不对？对，如果违法的话，你不能说啊，我是因为信任，我是因为不知道，我是因为这个太忠厚了，盖了章就要负责任。而且这种事情压力一定很大嘛，所以从郝龙斌开始，那个时候那个谁就讲说郝龙斌承受很大的压力，我想说是党政各级高层一定会给这个市长很多的压力。对，然后但是郝龙斌那时候承受住了，那但是我觉得这到最后，这个阿贝来讲的话，可能这些压力承受不住，最后他就对盖了章。郝龙斌也立刻问这个沈庆金啊，你说郝氏府有人跟你索贿，谁把名字讲出来啊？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